继续来关注国际军事比赛2017，中国陆军承办的比赛昨天在新疆库尔勒圆满结束。中国参赛队包揽苏沃洛夫突击步战车车组、勤空防空导弹兵、安全环境和生化侦察组、军械能手武器维修四项赛事的团体冠军，11个单项赛冠军，荣获14项个人奖。戈壁大漠狂飙突击，苏沃洛夫突击接力赛最后一个比赛日紧张激烈，四支参赛队各派出3个成员车组参赛，每组单车需行驶4圈约16公里，通过9种40多个障碍，完成3次射击。非常的壮观。这次比赛除俄罗斯队使用自带装备外，其他参赛队均使用我国国产装备。比赛中，传统强队俄罗斯队多次试图利用装备优势和技术经验抢占先机，但中国参赛队的队员们利用娴熟的过障和精准的射击，将领先优势保持到了最后。今年的苏沃洛夫突击比赛分单车赛和接力赛两个阶段，共有6个国家参赛。在前期的单车赛比赛中，中国参赛队包揽了单车赛第一名，以及最佳车长、最佳炮长和最佳驾驶员等所有奖项。经过13天的激战，国际军事比赛2017厄尔布鲁士之环大赛在俄罗斯吉尔斯科尔训练中心闭幕。我军代表队以顽强意志和过硬作风获得了4个单项第一、4个单项第二、团体总分季军的好成绩。在比赛环境十分恶劣的情况下，我们12名队员依然顶着压力迎难而上，向其他国家军队展现中国军人一不怕苦二不怕死的战斗精神。